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课程是常用对数、时乘幂与计算机。大家还记得在之前的课程中，我们已经说过了，任何一个正数，我们可以用科学记号来表示。也就是说 ，s 可以写成 a 乘上10的 n 次方，而这个 a 呢，它必须要介在1到10之间。而10的 n 次方呢，它是这个 n 为整数。我们举个例子，123，我们可以把它写成 1.23 乘上10的平方。0.0054，我们可以把它写成 5.4 乘上10的负3次方。接下来我们要用另外一种形式来表示，那这种形式呢，我们把它叫做时乘幂。什么是时乘幂呢？我们在前面有介绍过量级，不同的量级它就像是阶梯一样。如果我们把数字分了等级，我们就可以来比较数的大小以及计算它。比方说2乘以10的5次方，它属于10的5次方量级，而8乘以10的6次方，它属于10的6次方量级，所以8乘以10的6次方，它会大于2乘以10的5次方。那相同量级的数呢，它就会落在同个阶梯上面，所以5乘以10的8次方和6乘以10的8次方，它们就属于同一个量级。那因为6比5大，我们就可以知道6乘以10的8次方，它会大于5乘以10的8次方。但是我们如果可以把数字全部都转化成10的 L 次方这样子形式，就会更容易的比较大小。比方说8乘以10的6次方，我们可以知道它大概是10的 6.9030 次方的时候，而3乘以10的7次方，它大概是10的 7.4771 次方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知道10的 7.477 次方会比10的 6.9030 次方。那这样的概念呢，就像是我们把数字安排在斜坡上，那越上面的数字越大，我们只要去比较10的次方中的指数 L 的大小，我就可以知道哪一个数比较大了。现在我们来举一个例子，阿丁在实验室发现有2瓶盐酸，一瓶内含 pH 值为3的盐酸1公升，另一瓶呢内含 pH 值为4的盐酸1公升。它将2个溶液混合在一起，请问混合溶液的 pH 值为多少？在做这个题目之前，我们需要有一些先辈知识。如果我们把溶液中的氢离子浓度表示成10的负 s 次方的时候，那么 pH 值我们就会把它定成 x。而摩尔浓度的公式计算呢，是溶液的体积分之溶质的摩尔数。因此，如果溶液的体积是1公升，其中含溶质 s 摩尔，那么我们就说这个溶液的摩尔浓度是1分之 s， 也就是每公升 s 摩尔。反过来，如果我们知道溶液的摩尔浓度是每公升 s 摩尔，那代表说1公升的溶液它就会有 s 摩尔的溶质，2公升的溶液就会有2s 摩尔的溶质，以此类推。因此，这个题目它说 pH 值为3的盐酸，表示这一瓶溶液的 H 氢离子浓度是10的负3次方。
而盐酸溶液是1公升，表示其中就含有10的负3次方摩尔的氢离子。同理可知，另外一瓶1公升盐酸溶液中，它含有10的负4次方摩尔的氢离子。那么混合后的溶液总体积它是2公升，而它其中含有10的负3次方加10的负4次方摩尔的氢离子。由上面的公式，我们就可以得到混合溶液的摩尔浓度是10/2的负3次方加10的负4次方。那我们经过计算，分子它的次方不相同，所以我们先把它转换成相同的次方以后再来计算。我们可以计算出它的摩尔浓度是 5.5 乘上10的负4次方。那接下来我们想要讨论的问题是 5.5 乘以10的负4次方，刚刚说过它是10的负3次方加10的负4次方除以2。那么从这个算式中，我们能不能说它的 pH 值就是 3.5 呢？因此我们想要知道的是，到底10的负 3.5 次方会不会就等于 5.5 乘以10的负4次方？那如果不会，那么10的负 a 次方到底 s 应该等于多少才会等于 5.5 乘以10的负4次方？那我们可以怎么找到答案呢？在这里我们会善用工具，也就是计算机。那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问题，10的负 3.5 次方，它会不会等于 5.5 乘上10的负4次方呢？那我们要先知道10的负 3.5 次方怎么按。那在计算机中，我们可以看到计算机下面按键或者上面它会有2个不同的符号，上面是黄色显示，按键上是白色。当我如果想要启动按键上方黄色的功能，我们就必须要按 Shift 键。因此10的负 3.5 次方我们应该怎么按？我们会按的顺序是先按 3.5， 那因为它是负 3.5， 所以我们需要切换正负号，所以我们就会按正负的这一颗符号。按了它以后呢， 3.5 就会变成负 3.5。 接着我们需要执行10的次方，那10的次方它在 log 键上方的黄色符号，所以我们需要按 Shift 键去做切换按键的功能，再按下 log 的这一颗，即可以帮我们计算10的负 3.5 次方。所以我们按出来的结果可以知道10的负 3.5 次方在计算机上会显示这样子的数字，而计算机显示的数字中，负 0.4 指的就是10的负4次方，所以我们就会得到10的负 3.5 次方大约等于 3.16 乘上10的负4次方。因此我们可以知道10的负 3.5 次方并不会等于 5.5 乘以10的负4次方。既然如此，我们已经知道 5.5 乘以10的负4次方它不会等于10的负 3.5 次方了。那么到底 5.5 乘上10的负4次方会等于10的几次方呢？那我们现在首先我们需要先知道 5.5 它是10的多少次方。同样的，我们可以用计算机来帮助我们回答这个问题。当 L 是 0.5 的时候，10的 0.5 次方是 3.1623。L 是 0.6 的时候
10的0.6次方是 3.9811， 我们可以依序按计算机来得到下面几个数值的答案。从这些数值我们就可以发现 5.5 它会介于 5.0118 和 6.3096 之间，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10的 0.7 次方它会小于 5.5， 然后小于10的 0.8 次方，也就是 5.5 会介于这两个数值之间。接着我们继续来求小数点后第二位。当 L 是 0.72 的时候，10的 0.72 次方会得到 5.2481。同理 ，L 是 0.73 的时候，10的 0.73 次方会等于 5.3703。以此类推，我们可以依序求得下面这几个数的数值。那从这些数值呢，我们就可以看出来 5.5 它会介于 5.4954 和 5.6234 之间，也就是说 5.5 呢，它就会介于10的 0.74 次方和10的 0.75 次方。因此我们就可以知道 5.5 它大约是10的 0.74 多次方，所以5.5 乘上10的负4次方，我们就可以把10的 0.74 带进来，所以它大约就会是10的 0.74 乘上10的负4次方。底数相同，次方相加，所以我们就可以计算它会等于10的 0.74 加上负4，也就是减4，而得到10的负 3.26 次方。因此我们可以知道这个混合溶液的 pH 值它是 3.26。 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下面一道例子。已知3乘以10的5次方它是10的5次方量级，那么请同学将3乘以10的5次方用10的 L 次方来表示，也就是10的乘幂。L 呢，请准确到小数点后第二位。首先，我们要做这道题目，我们需要的是将3化为10的 k 次方。相同的，我们可以利用计算机来解决我们的问题。我们利用计算机，我们可以得到10的 0.4 次方是 2.5118。10的 0.5 次方大约等于 3.1662， 所以我们可以知道3它会介于10的 0.4 次方和10的 0.5 次方之间。继续利用计算机，我们可以再算小数点下第二位。10的 0.45 次方大约是 2.8183。10的 0.46 次方大约是 2.8840， 10的 0.47 次方大约是 2.9512， 10的 0.48 次方大约是 3.0199， 所以我们会发现3会介于 2.9512 跟 3.0199 之间。因此我们就可以知道3它大约会介于10的 0.47 和10的 0.48 次方之间。因此我们再把它带进来，因为3介于10的 0.47 次方和10的 0.48 次方之间，所以3乘以10的5次方它就会介于10的 0.47 乘上10的5次方和10的 0.48 乘以10的5次方之间。经过计算，我们就可以知道3乘以10的5次方会介于10的 0.47 加5和10的 0.48 加5之间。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结果，3乘以10的5次方它就会介于10的 5.47 次方和10的 5.48 次方之间。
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我们就会知道3乘以10的5次方大约就会等于10的5.47。本课程到此结束。